近日，大陆身患恶性肿瘤的大学生魏则西被百度竞价排名前列的武警医院欺骗而含冤去世的事件轰动了全中国。目前，百度和北京武警医院已经遭到当局调查，外界认为这起事件可能会引发骨牌效应。子涵请来时事评论员追四马一起来探讨这起事件背后牵出的大陆医疗和网络黑幕。这个事情本身它展现的不是一个简单的百度的问题，也不是简单的一个不负责任的医疗事故这样的问题，它实际上是一个整体的来说，就是说呢，是老百姓生活在一个被四处围追堵截的被这个坑骗的这样的一个社会里头。中共主席习近平在几天前刚对竞价排名发表意见之后，百度就撞上枪口，这是巧合吗？相对百度 ，Google 的搜索引擎是如何工作的？如果未来 Google 重返中国的话，可能会带来什么样的后续问题呢？欢迎您收听本期时事焦点。